敬请收看全台首播咱的台湾汉字电视台土地良心。中国乡亲啊，本来今仔日带恁来看阮台南一条上水的路了，对，乡亲来看啊，这几条拢是这山野长拢过了十年哦，啊，形成一条绿色隧道哈，有水无？好，啊，这就是台南柳营真有名的一条好绿色隧道的公路啊，全部拢山野哦。啊，本来已经卖个关子，今仔本来最主要是咧。带领咱全国乡亲来看一个所在，啊，这个所在咧，乡亲你有看哈？这是苏焕智前担任馆长，这两届馆长苏焕智馆长啊，伊所建立的一个叫泰康有机农业专业区了，对。苏焕智馆长这两年的馆长，伊为担任官做了很多事情，伊是一个真有理想性的一个绿色的执政的一个馆长，啊，不然我今仔中堂。要来采访伊，当然今仔本话唔是要来讲即个有机蔬菜，伊足重要。伊就是讲做馆长两年的时阵啊，伊尾啊去中国访问三遍。啊，是咱本话讲要做这个主题，因为伊真务实去中国访问三遍，伊当然是要推销台南的农产品了，对。啊，以即个2012即个足关键的时阵啊，尤其有可能民进党会阁执政哦。啊，民进党执政如何务实面对九二共识？如何务实面对中国这個问题啊？苏焕智前馆长，伊有务实的经验，所以今仔本华来到这，这一手伊建立的一个泰康这个有机蔬菜专业区啊，我认为讲，伊苏馆长，伊对代志的执着，甲对代志的努力啊，伊绝对有伊的独特的看法了，对，哈。像即个对本华，咱来。好，园区内底，咱专心来访问苏焕智前馆长。好，来行。哦，中国用车喷我，穿穿白白。嚯，这个有机农业专区有够大个哈，用这个看哈，泰康有机农业专区苏焕智啊。哎，苏馆长呀，好，苏馆长，好，有够大嘞，不容易，哦，我走到窗边边嘞，哎，有够水嘞哈，这条绿色的公路隧道，我都保持安尼无简单吼，这条迄个以所绿色隧道的这条，拢山呀嘛，对，拢山，啊啦山，两个相对使来再搬山呀吼，对，山也家己落落，哦，家己落落吼，我保你有够水嘞，哎，阮迄个这条的迄个，我们捌底下办过吐山啊，哦，吐山啊，吐脱山，哎呀，明年来吐看卖。啊，这拢你可以做馆长，做有理想型的一个理想啊，甲务实，这个比作是一个真正甲实现这个理想嘛，吼，不简单吼。这个专台湾吼，第一的政府吼，开辟一个有机专区，有机专区了，对啦。哎，当时的想法就是讲，希望会当吼，甲规个这个有机专区完了解。个别的在做有机的吼，是有迄边界污染啦。哦，了解。有迄边界污染，啊，即款你啊更做伙的，较无迄边界污染。啊，看咱一农民做一个整体一个教育功能。尤其你阵主张讲台湾的农业还阁无进入到黄昏啦。你就是讲台湾的农业还阁明天嘛吼。是。你甲山野未对就放弃嘛。嗯。啊，我知影你有三遍的中国经验嘛。吼。你敢有迄个信心讲台湾水果中国市场未对？基本上我是感觉台湾的这进入机会，进入机会，进入机会。所以用恁本来其他重点，就要来请教咱前苏焕智馆长，伊真不失三遍的中国经验，赶紧要来谈论这个，吼，这足宝贵的经验，因为就是有可能要执政啊，来，等你们哈，好来，好来。哇，这真水啦，哈。
这比较是一个专业区嘛，哈。对，一个专业区，有只有四十八公顷的。哎呀，这个做明星的嘞，哈。这个敢是团长嘛？你这个未算，未算，你这未算。好嘞，好，来，来，搞这样子啊，那这样子。来。啊，啊，你这嘛，团长退休了，这嘛，前往去美国，去进修一下。去美国，去美国，要到四个月，要到四个月，去研究一下。去美国主要是因为这个规个迄个世界局势有一寡变化，所以这个世界上中国伫即过去即十几冬内底，伊个 GDP 差不多成长差不多三倍，是啊，规个即个亚洲嘛，拢会避开嘛，了解。所以规个即个台湾伫即新的中国崛起，亚洲崛起即个新的局势，台湾到底要安怎？未来切个线路，台湾未来要安怎找出咱家己的路啊？这点哦，这个苏干长，这点足重要哈。我请教你，你三遍的中国经验，第一遍是外国去的，你一个现任的馆长，一个现任的馆长去的嘛？对，是，我是去年，去年六月去。啊，去年六月都卸任了嘛？哈，也未去啊？对。啊，你去到倒？对，我是安尼啦吼，就是讲我这个我去是北京吼，啊上海、昆山啦，苏州、杭州，对，吼，这第一届去啦，啊，第二届去北京，第三届去是去包括北京，包括天津，啊，了到福建，到福建啦，去找一寡，譬如讲加迄个湄洲嘛，做有关的。迄个，譬如讲去即个福州，啊，湄洲，对，甲马祖有关的景点，哦，啊，另外就是到贵个湾迄个祖先来迄对晋江关，你晋江，福建晋江，晋江，哦，啊，石狮，吼，我厦门东湾啦，啊，你又去地心宫遐，地心宫遐，地心宫伊个祖墓，哦，祖墓你又去看，哦，啊，你又去。厦门啊，了去了去九百搭，去了客家朱雀江的九百搭，也无标，也无标了对啊。啊，这那认真讲嘛，算作中国的一种宗教的统战，加血统认同的统战。看你讲统战两字，感觉好足奇怪。看你安怎个看的？了解。台湾甲中国的问题是，那我看是。未来生活方式的问题，生活方式，但是一个自由民主人权的社会，对啊，所以虽然讲你同款，就算讲哦，你有同款的这个文化的背景，对，甚至包括有这个祖先有这款的关系，但是你的生活方式跟民主价值无同，所以呢，其实关键就是讲咱对民生活方式、自由民主人权的这个选择，是无下因那种。一党独裁，所以你的认知不管两边，祖先啊那认同，文化那认同，到尾嘛是两边这边嘛一国，是，等于你基本上的生活方式是不同，那是自由民主的体制。啊，你去的时候，中国那边对国单位伊用什么单位出来接待？啊，伊就是台办，台办呀，台办啊，有较算作官方方面的所谓对你的统战还是安怎？我个人的看法是安尼啦，就是讲其实伊嘛是，就是讲服务嘛袂歹啦。哦，服务，就是讲其实服务袂歹。你嘛怎讲？你以民进党内底算作台独的铁杆子嘛？是，就讲伊对你有特别无？有特别无？我的看法是安尼啦，我感觉是啊，因是算。服务袂歹，服务袂歹。你也能讲伊统一，但基本上就是讲，伊即公共关系，伊真好做，服务也真好啦吼。反正这点吼，咱爱讲肯定啦，爱讲肯定啦。其实伫这方面人也是真真真真真服务。周恩来讲来讲，外交就是跳舞、吃饭、招待嘛。啊，但是讲咱爱去了解，就是讲，其实咱台湾伫遮咱坚持的物件是啥物？了解。好，咱其实坚持来讲，咱有自由民主，好，咱有人权的这个体制，对啊，这个国家的这个尊严，国家的这个主权，等，对，国家的安全，这就是咱要确保的嘛，对啊，所以伫这个立场上，咱是哦，就是讲，这立场上是咱的立场。啊，我都融合无，我都，你我伊讲，因这点主权绝对无法度妥协。
是即马就是讲，那无讨论迄个问题吼，其实大家拢袂歹啦。当好啦，啊，就无讨论迄个，要讨论到迄个问题，就是讲哦，啊，就我嘛有我的立场，啊，台湾就是本来就是一个国家，本来就无属于中华人民共和国的。了解。哦，所以你的出发点跟认知就是这个做一个利基点嘛，好听。但是咱讲到一个现实面，中国的崛起，包括进台湾的农业，包括台湾的市场。起码那就无依赖中国煞袂使，是毋是有这个局势？我个人的看法倒是不一定是安尼啦，吼、哦，就是讲、哦、你若一旦你会感觉你可以的时候，你就无记得你啊，无记得你。吼、哦，就讲啊，你若是譬如讲像你即摆企业在缩，啊对，流程在缩，吼、哦，啊你讲、啊，伊迄边来甲你采购，啊，伫迄个时阵你就看水少啊。哦，你是不是安尼？哎，你的生活看出来，侬哦，一定讲啊，恁台湾侬客观啊，对，正确。啊，你安尼点了，你会设计。哦，啊，但是，哦，这但是重点是，但是设计农民本身都无收入啊。但是不是设计尔，伊会讲啊，你拢到时拢家己注销，讲你拢卖迄个歹来好管。了解。哦，恁找村的来好管。了解。所以呢，安尼对伊来讲，伊心内哦不平，伊就造成咱家己台湾人伫伊的民间的地位嘛，歹去。都歹去。嘿。好。所以呢，但是你讲。哦，我这来，你这卖拢是赞的哦，拢有国际承认的。我这在日本拢安怎检检验哦，做严格这个药物的检验。所以我来恁家，我敬的嘛是拢有标准的。这个中国乡亲哦，苏焕智前馆长，伊讲一个足重要的观念哦，乡亲哦。这个什么观念呢？乡亲，你要想讲，咱台湾过去的市场买日本的电话制品，买日本的水果，拢是上贵上好。嗯。哦，所以不用讲，咱对日本货哦，日本货就是一流的嘛，吼、嗯。所以讲，点出一个重点哦。咱台湾的农业，若要拍火，拜托中国迄种哦，人民是东京式的来甲台湾讲啊，恁无人买虾，恁当小虾，我来买柳丁、买木瓜，迄种人民是啊，甲台湾的农民当作那乞丐、去求人安尼话，相对之下，安尼中国人对台湾嘛歹印象。卖给我东西都烂东西嘛，然后看不起啊，了解，了解。所以我的看法就用国民党是这几年来伊上严重的一个错误，就是甲台湾的形象拍歹去啊。你讲，咱本来物件好好，咱本来物件有一定的定位，是。结果你用迄种哦，我只那在地下，而且你来甲斗三工来甲买一个吼，结果说变成国家也无，台湾的地位也受损。这个官僚吼，以你过去台南官这两年的官僚，台南官是以农业为主嘛。其实这个丰收物件就属这个恶性循环啦吼。你台湾的经济，台湾你啊看过去马政府一路来对这大企业大财团，吼，你像讲对这个郭台铭因这种超级的企业，包括对台塑，一贷款了几千亿，利率拢足高嘛，是不是呢？是。啊，对农民，那就讲柳丁、木瓜吼，包括即卖企业的滞销，是毋是无人买？对政府讲抽一个一亿啊5000万出来，迄钱是足微微啊的钱嘛，对毋对？是。你搞什么困难？是。哦，问题就是讲，咱的思考是讲，政府明明在做搞，无要做，啊，就互共产党当作那就来东征台湾的农民啊，产生迄长期来讲对台湾是真伤嘛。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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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好、哦，嗯，对，过去咱迄个时阵，迄、那个咱切割厂都是写咧小小金蕉，哦，但是无尽水金蕉，做也做好啊。但是这个台湾就是讲到这个时阵啊，嗯，咱这个国际外销啊，靠遐外商去单打独斗，对，无够力，无够力，无够力，吼、嗯哦。就讲你台湾这个，你既然加入这个 WTO 了，你真侪农业，咱过去拢无去咧思考国际通路，对。啊！但是你即卖规个世界发展到呢，咱的市场拢有国际的物件结结入来，对，吼，所以咱嘛一定爱想办法把咱的物件销于国际。了解。所以我一直认为讲，咱台湾有需要成立一个国际级的啊，哦，农产品的公司啦。过去恁民进党执政八党，想这代无做，他比如讲，我嘛感觉真遗憾啦，无做，就是讲，咱一定需要一个国家级的农产品公司。你这个观念。
伊当时阿扁做总统，让你做官僚，有甲你民进党诶，包括另外都讲过，无啥机会去讲了这，无去讲了这，无啥机会去讲了这。基本上是啊，你也像纽西兰啦吼。是。我迄阵做官僚诶时候，台南关是有成立一个南影农产国际行销公司。好在。好、哦。啊，你行销就是南汇的做成功了嘛？南汇。哎、啊，这个公司主要是行销酸啊。酸啊。对啊，迄、那个，譬如讲像纽西兰的 Kiwi， 伊嘛是一开始，不得了，吼、哦，伊嘛是一开始有一个国家的行销公司啊。是，你即马韩国伊嘛有一个国际级的农产行销公司啊，等国家来成立的一个农产行销公司、啊。包括像美国华盛顿州也捧个。嘿，迄拢是差不多用国家的资源来营销嘛，咁是。啊，因恁台湾即卖你也靠世界的，咱的私人的贸易公司吼，其实拢无法当做大。啊，我请问，安尼农委会做什么工作？嘿，我感觉农委会甲农会结，就农会到生存的结，大概农委会。迄阵阿扁安尼做总统的时候，我一直有咧甲建议讲，你这个农委会国际处啊，你国际处爱增加迄个国际。通路国际贸易的人才，了解，对，迄个编制上少嘛，你伫农委会内底可能哦，伫做即个农产品的国际贸易的人，可能两个三个尔咧，足少的啦。好、啊，你遐大个世界的市场，你遐少人。是，当时敢那伫农委即个外交部，伫日本是咧足重要的市场。当时才派一个啊，一个。嘿，我一零年甲建议买来增加两个啦。包括你的山啊，小去日本嘛是你所管着，你去日本单打独斗。是迄种。你日本走过那边呢？啊，我那搞五六单啦，六单。六单。嗯。到尾啊，以玉制成立一个山啊，要出口得爱经过一个厂商嘛。蒸热处理。蒸热处理。对对。当然，迄个设备来过来用嘛。迄个啦，一挂啦。一挂。哎。啊是阿扁啊，做总统，你去甲讲。呀，迄个时阵，伊中央同伊都第一届要连任，迄个2004年的时阵吼。拨经费啦。拨经费啊，阮嘛，台南县政府迄阵嘛出了4000万啦。那迄个工厂无设，你山也嘛无在了，小日本。无唔对，对不对？哦，迄个是关键。迄是一个关键嘛。无唔对。哦，是不是啊咧？所以像所讲到你的经验，所以你认为讲台湾的农业、台湾的水果，若要靠中国市场，迄是一个错误的观念。对，中国市场唔是讲无机会，但重点是哪？你有策略。有机会嘛？咱当然讲，中国人吃台湾的高级水果吃会起的咩？我认为讲哦，中国大陆即卖经济到4000、5000，即卖4000嘛，平均4000块的 GDP， 是有某一个程度的人，确实是有会当吃起较精致的台湾的农产品，了解有一部分人，确实是有。啊，但是即卖是。问题是咱台湾这个规个通路品牌拢还袂做好势，就是讲台湾这个规个这中间吼，咱的物件那是政策性的采购，是采购去了，伊就不一定会入去个通路啊。你像即马，等咱来靠这个市场，不是靠政府的。你像即马国台办策略性的采购台南关的300里，是，结果300里国台办命令上海来买，但你这个300里销去上海人吃袂惯习。嘿，是不是呢？是。那比作你讲啊，到尾来造成中国的消费者一个错误观念吗？啊，可能台湾人呢，台湾人生活不下去了。是。台湾农民以前呢，台湾人都吃香蕉皮啊。是。比作是安尼嘛。是。哦，比作话祖国中国来同情台湾的农民嘛。咁样呢？我个人的看法是，较希望讲吼，咱两透过市场的方式。了解。哦，譬如讲，你是入去。一个一般的这个大场的卖场，还是一个较精致的通路，所以阮你看有市场，你去三遍，你是认为市场无啦？我认为有啦，有。我认为，譬如我去中国大陆，我做的方式是安尼啦，就是讲，阮希望讲甲中国大陆较高端的市场，是较高端的市场，伊买较会起较高级的这水果。啊，你这个较高端的市场，你去拢不看不台湾的花啊？看不台湾的花，拢外国花啊？拢外国花，拢外国花啊？无就是一寡迄落假冒台湾水果，不是台湾的水果。我这个就是重点，假冒台湾水果哈，起码台湾加足者。加足侪吼不法的诶农民无落价吼，甲台湾真好的精栽，像乌珍珠啦、绿柏啦啦吼、蔗啊啦吼，重要的即台湾的农业的科技的精华引进去中国种。比如讲，听讲去广西、海南岛种，正正的讲啊，即都台湾的水果。所以像所讲，你去看就用模仿台湾的水果嘛。是，是不是安尼？是啊。这对台湾的农业有危机无？伊这个部分是安尼啊，等于讲。这个部分
确实是讲，伊迄拢是算番妈，伊拢讲是号称台湾水果。哦，啊，但产地拢唔是台湾啦，拢更西海南岛，看了知，看了知吼。啊，食了拢知影，迄唔是台湾的水果。啊，要关键我请教你吼，那像讲伊这水果大量咧进口，伊会倾销还因倾销倒来台湾？目前来看是也唔是推销来台湾啦，目前是，对啦哈。目前拢也是伫大陆，大陆，也无讲来台，因为伊的物件来台湾无竞争啊，伊嘛无竞争啦。啊，所以咧，伫这个情形之下，目前来看吼，就是讲，伊有迄个市场底下，但是拢是一个环贸的占台湾最高的名。所以就是讲，你去大陆较高端的遐通路内底，其实无容易看到台湾的物件。我顶多是安尼哦，就是讲。大陆嘛有真侪高端的市场哦，但系这个高端的市场无台湾的物件。啊，无台湾物件是因为伊做用政治来控制的呗。我想，这内底就是讲，唔是完全是政治的问题，因为台湾人都无人去行迄个通路啊。啊，要行有法度行无？啊，就是讲台湾呢，因为这个水果要去出口的真侪问题嘛。是。你包括通关、检疫啊等等，都无人真认真去行过。啊好，安尼，那针对阿，我问你两个问题吼，即摆有人咧风声。是。走这条线的拢国民党的立法委员在走，其实无共啦，无共，对，因其实国民党遐立法伊行是行较政策性采购，较政策性采购，用介迄边有一寡政策性采购。啊好啊，照第二问题啦，民进党的公职立法啊，立法委员行这条路。红碧就讲在卖台，卖台湾的水果。民进党有政治的顾虑无？民进党的人，我唔敢讲啦，但是就我来讲，我是唔敢。唔敢去讲这条，唔敢去目着做啦。是啊，安尼你都矛盾啊，你做官要卖水果，啊，你这规个社会拢是一个无法当讨论的。迄个哦，对对。对啊，你若是去卖物件啦，讲啊，这个这个咧行大路咯，行大路咯。我感觉去年三届去中国大陆卖物件，都互人地薄啊，地价足衰啊，对不？就要换地啊，加中国衰。甚至讲我已经下任嘛，讲我下任了，走在讲我走在大陆咧卖物件。哎，我有人听你讲。是啊，所以就是讲。就是因为我了解台湾这种社会是安尼，所以我下任了，我不但无去中国，我走去美国，走去美国做研究，对不？永清哦，我插一句话吼，苏馆长卸任了啊，有去中国啊，外口人来分享。无啦，我无去中国，卸任了我无去中国。卸任在任的时阵，在任的时候，所以我听的消息嘛拢听错误，啊，人就讲啊，苏馆长即马开始调。中国线啦，即摆拢台南的山野拢要卖迄条，啊，即摆换地啊，是毋是走中国线咧？做变做卡着即，但是拢我都拢在地薄啊，地薄啊，啊，甲你抹黑啦，抹红，即摆变抹红啦，啊，所以实际上咧，太敢做即个，不然绝对不能改。你敢那去大陆访问过一届咧，去遐卖山也卖过一届咧，讲你拢在走中国线，这是一个足奇怪，台湾的社会无当讨论代志嘛，啊，所以。我下任了，我根本都拢无去，我就走去美国咧读册。所以这就是台湾的社会嘛。所以你即马有啦，有确实有人去我就到做这样，但我足歹势。我即马下任了，去中国踏上中国一步，我就真正讲甲食袂。哦，啊，这洗面清。所以说，反正即马重点在这里，就是讲，以目前台湾较好的水果，日本，譬如讲日本的市场啊，有限啦吼。中国这个市场看会到、食会到、摸会到。往未知数嘛吼，但是毕竟是真正目前是一个真正的市场嘛，啊，这问题就两个矛盾嘛。到尾啊，就是国民党的立法委员，啊是国民党的政商会当做这工作的嘛。那你个人去摸到这个，就是在卖台嘛，都变作是安尼嘛。不，这个物件是咱来鼓励一挂生意人，生意人啊，鼓励一挂即农民团体吼，啊是一挂民间合作社，就是讲大陆的较精致，等你大陆的。农业市场，你变哪行？你也有策略。大陆农业市场，你吼，台湾无限侪物件。啊，问题大陆伊台湾无限侪物件去中国大陆卖啦。台湾都爱行迄种高端的。对，好啊，高端。啊，这问题是中国所有一切拢政治做第一道关。第一道关我都过无，不问的真正。我个人的看法是，你也是真正讲吼，要甲台湾的高端的农产品卖去中国的这个市场，其实因那边冇人。愿意食台湾的物件，但是伊就食袂到台湾的物件。咁，哎，来台湾的，拢来食了袂歹的物件。是啊，但是中国大陆食袂到咧。我观念，所以就是讲，唔是无市场啦，是有迄个空间。观念，我报告一个秘密吼，我最近我中国的朋友哪来吼，伊拢打套餐，套台湾米。
伊讲中国的米污染啊足厉害，啊拢会提好排啊真重嘞，啊排台湾米的。你讲这诶，乡亲，这所管正是讲到问题的重心了哦，乡亲。台湾的农业、台湾的政治的好的物件，伊中国是绝对有市场哦。啊，问题那卡着政治哦，安怎讲讲袂清楚啦？变作是安尼嘛，是不是安尼？是。好，啊，中国的高消费的人也真多。乡亲，咱等下，咱马上要过来讨论这个物件。啊，当然，乡亲，咱今仔去何所馆长来证明讲，伊馆长卸任了，伊无去中国，一定要去美国。啊！伊为台南的、为台湾甲台南的水果的拍拼，啊！这是今仔日咱台湾陷入一种非理性的社会，就是讲，主要你甲中国做生意，还是你甲中国谈上某方面的关系啊，啊，就变成非常特殊的关系，啊，这个关系一下子讲不出清楚的关系，啊，兄弟你听我，不能办法无啥啥哈，咱先来歇问题，先来歇。中国乡亲啊，你刚才即摆日本去日本上好的伴手礼是啥物？最夯的，就是乌鱼蛋仔。你冇听过吼？乡亲我来讲，今年乌鱼子足贵足贵，送未起，所以即摆该送啥物物件呢？高雄主管协会所出产的黄金诶白子乌鱼蛋仔，吼，啊，这乌鱼蛋仔吼有够好食呢，咸咸甜甜，有够好食，食有够爽脆。啊，我来讲，来报告一个秘密，伊这物件低胆固醇。低热量、低脂肪，食你袂大苦。本来即马早餐甲宵夜拢该食这個，啉一杯牛奶配即个乌鱼蛋卷，保证好食。啊，尤其你若要送礼，大方阁实惠了，尤其你送日本人，吼、哦。用心，啊，这挂运费一箱，或者一箱内底六箱啊，750块。今仔本来我家己做主，卖你偌济，500，吼、哦，赶紧拍电话来，谢谢。乡亲大家好，我是市长梅子，我是好比赛，好比赛今仔去倒位？我拄只打对主管学了回来了呢。啊，有啥物好料的？我带到六种无同海味宴前，予咱食咧六六大顺合家团圆哦。六种口味，安尼切看到足大盘足澎湃的。啊，有啥物口味？有布拉鱼、飞鱼卵、个小虾堡。我这个较高级，有目杂啦、乌红肠、甲烟花虾。啊，今仔哪卖？一组6包只卖你1400块。免，只要1000块。那叫少？那安尼，搁免费冷冻送到府上。把握机会，电话紧卡。乡亲大家，我是韩志，好比赛今日要介绍是海陆大餐，有咱台湾永安的黄金石斑。这阿拉加甲香港拢咱台湾抢的哈，全国唯一一间石活跳跳的石斑，急速冷冻真空包装，经过 CS 国家认证标准合格，绝对新鲜无含抗生素。啊，咱讲鱼翅的故乡咧，正的东港鱼翅丸，鱼翅互你看会到，食会到，搁咱的花枝丸用规只花枝落去夹，哦 ，Q 底底是有够好食，搁咱东石龙虾杏鲍菇烟肠甲杏鲍菇贡丸。绝对独一无二，予咱外口买无哦。咱贵州只要1500块送到府上，冷冻急速栽培哈，唔免运费哦。电话紧卡，冷冷的冬天，吃火锅大团圆哦。这个全国乡亲，这几天民进党甲国民党的冤家、冤家迄个企业的代志吼，啊，其实这拢是假议题啦，迄就是为着选举啦。乡亲若无为着选举哦，企业哥吼，剩一块银，剩0.5角，我那无人去管了对。啊，这是选举的一个假议题了对。啊，这吼、哦，台湾的农业就是像苏馆长讲的，台湾的农业若无做180度的大改革哦，台湾的农业继续安尼就是绝对是恶性循环嘛，咁样咧。对不对？是，哦，是台湾的这个关于这个销的问题啊，是啊，销的问题中，咱已经是唔是一个讲靠倒来的市场会咱解决的？对，讲了解，即卖已经是一个国际，咱的市场和国际外侪水果入来叠加，拢叠嘛，吼，所以咱家己有适合的物件含卖嘴，咱也不卖嘴，咱的路会愈来愈矮，愈来愈矮。啊，所以就是讲，你要靠这民间、靠农民，家这民间消费国外是有困难，有困难，所以一定爱就讲靠这。某一项拢细经嘛，单打独斗，困难。所以要提升个国家级，要提升由中央政府成立一个这款的国家级的农产贸易公司。你像南非今麦做甲安尼袂歹，但是我嘛感觉讲，咱咱若要做较好人啊，得去澳洲利用荷兰的阿斯米尔拍卖市场，是成立一个国际花卉公司。
啊，迄主播弄啊，就迄那无杂病拢袂医治。啊，我请教你吼，那所管着你讲啊，只好台湾只大企业家，较无要投资。不，啊，你是譬如讲最近这个施政荣，伊的伊拢有出面要吹东西，诶，一寡较有品牌，让伊国外拍。对，伊有这个想法。啊，政府是安怎在做？但是农委会拢无这個想法。我嘛甲农委会提起讲，你像兰花，台湾要突破，就是讲，咱伫荷兰迄个阿斯米尔拍卖市场，成立一个诶国际行销公司。现在世界上大嘛。嘿，啊，咱来咱甲台湾的迄个兰花吼，当提起啊吼，大苗运起啊，哎，当直接透过阿斯米尔拍卖市场，安尼咱台湾的兰花世界市场甲知名度一定要大大好。咱台湾的兰花，咱拍出咱的。咱台湾的兰花技术嘛是世界上好啊。品种，咱的品种是。品种世界。上好嘛吼，哦啊，所以像你讲，干那南威啊，这我这其他的是讲山药啦吼，山药啦，管也是讲其他农产品，就讲咱今嘛呐有一个国际营销公司，你像诶刘登登咧，登咧要出的时阵，等你大出介绍热的先翘起啊，翘起啊，诶，你去买的时候白痴啦，是吼。啊，你若是讲，哎，今年生产过侪，你先甲买开。啊，买开了，伊就袂白痴啊咧。是。吼，啊，你即问题买起，买起加工，买起就买起。冷藏，买起就买起。我是要冷藏，我是要加工嘛。了解。就是讲，还是为做割价嘛。即摆国民党都靠阿扁哥尔。是。所以阿扁哥以前食金蕉，即摆食起啊咧。但是即个加工品吼，加工品，譬如讲像伊酸啊，即款加工品嘛进入市场。对。吼，还让做芒果诶，什么切丁啦，还让做冰沙啦，吼啊。个会当做迄落真济即个附加价值的物件，啊，所以就是讲台湾正其实了，咱而且来讲，咱也伫世界有竞争力的物件，伫世界有竞争力的物件，咱来扩大规模。啊，你即摆，比如像我即摆，感觉像酸啊啦，吼，酸啊，即几当增加足济量嘛，是，酸啊增加足济量，但是，伊还佫有机会啊，还佫有机会吗？伊还佫有机会，就是讲，因为即个咱的酸啊的竞争力伫日本的市场，咱还佫有空间，就是咧高端的，是。啊！你要做较高端迄个啥？像人迄落，即款日本哦，日本伊的迄个山啊，一粒袂当卖到一票，三万块。三万块，一粒卖到三万块。只要卖到一票三万块。台湾一票一万呐，小蛋一粒山啊，台湾一票一万。是啊，伊啊，你是咧食金嘛？就是讲伊迄个物件，就是讲伊是经过足迄落筛选，就是讲伊的迄个品管精良。是吼，比如讲伊的一粒可能就是卖到差不多600。五万以上，吼啊！而且就是讲，伊的外观各方面拢有一寡，有一寡特色，吼啊！所以就是讲，你若要甲咱的山下地，比日本的市场较高端，你就爱经过搁较好的所分级包装。了解。啊，咱目前咱的分级包装也无够精致。我到最后先不说，对，用咱的分级包装来做较好诶，咱安尼可能日本的介绍较好。所讲，你总讲，中中国大陆的市场，比如中日本，咱敢那袂爱闻嘛？袂爱闻。中国大陆你也当卖金黄啦，你也当高尾酸啦，你也当台龙啦，拢会当卖嘛。中国大陆伊所有的这酸拢开放嘛，但是日本咱就敢爱闻咧。对啊，讲实咧，中国以中国大陆的酸啊，我知影台湾人足侪人去广西、海南都进足侪呢。是，啊，这个台湾人讲实在有竞争力。但是我讲，伊爱闻不咱遐好食。原来是咱的，铁不遐咱那只，伊的金黄不咱的金黄较好食，咱的金黄。安尼说，就咱讲迄个气候。咱你阵讲到一个政治的敏感度。那讲2012吼好啦，民进党个执政。马英九这四年来，观光也靠中国，农业也靠中国，商业也靠中国。你若讲2012真正你个个执政了吼，万一那中国那边为着主权的问题、认同的问题，伊都甲你缩起来。你就是讲啊，台湾农业会做哈？我的看法是安尼啦，就是讲吼，我就是讲吼，经济其实也是有经济物件，就是讲经济也有伊经济一寡逻辑啦。了解，吼，就是讲今仔台湾的，你认为伊那市场啊，你说起来，以台湾咱把话讲，以你所熟悉的领域，就是农业这块。你感觉讲中国人真正市场总炸起来，台湾的农业袂蓬勃吗？不，从咱过去的农业，咱嘛不是讲拢靠中国的市场。是，咱过去的农业嘛不是靠中国的市场。但是我知影，进台湾足侪农民，包括加卖咖啡的、种咖啡的、水果的，足侪人拢变去中国。不啦，也是一部分尔。一部分尔吗？一部，迄拢不是讲台湾的农业咧靠中国了。其实这有一点仔误会啦。有一点仔误会吗？台湾的农业不是咧靠中国的，台湾的中国你来靠中国，你了当然你的危机真大嘛。但是中国人有机会咱何况家己嘅物件买去嘛，是有无妨啊，对不？最近像
最近台南台湾都落雨落啊吼，像最近南台湾的菜头拢翘起来嘛，啊，所以即马菜头有够贵啊！啊，我即所在进足侪菜头进口的吼，拢是对中国来，啊，所以变作话中国农业环境才对台湾入来啊。这个代志是安尼啦，就是讲，这个农业的国际贸易其实是拢会发生的啦。拢发生。比如讲，你这变成一个常态嘛。就是讲，你今仔日台湾的真侪水果其实拢伫美国来嘛，对。了解。伫迄个 Australia， 伫 New Zealand 哈，拢对国外进来嘛是真侪啊。是。就讲，咱的市场已经对国外有一寡开放嘛。好。啊，有一部分中国大陆的走过来，比如讲，甚至会包括。莲藕粉嘛，吼，啊是莲藕粉，啊是讲莲子嘛，吼，莲子，啊是种橙啊酸啊嘛，吼，就是有一部分中国的物件过来台湾吃，嗯，啊我想这个物件是难免从你过去的有几个项目有走过来，是，啊走过来了有影响的，譬如讲像蒜头，过去不冲击了咱的蒜头，所以农民控。工程啊，真厉害嘛！哦，譬如红豆、绿豆，敢那嘛有类似这个的，含木话真济，话台湾无，还是讲台湾较少的吼，有一波有开吼。啊，你会看啊，农业永远甲政治一定卡做伙。无，就是讲我的看的是安尼啦，就是讲台湾的这个农业伫国际市场这个名啊，咱有足大足大发展的空间。嗯、啊，你个国际市场，中国嘛是市场之一啦。之一了，对啦哈。你唔通甲讲哦，不是唯一啦。中国市场拢卖讲哦，中国市场是之一，但是你来讲，你的市场拢靠伊咧，当然你有电视的几率真大。不，伊就是足有机会讲，我来发要甲你变，要甲你变。不，关掉你今仔坐下来这个泰康这个有机农业专业区啊，我知。即有一个真有成就的，而且咱的农民嘛吼。我介绍一个有机专区者。有好。因为这个有机专区有一个足重要，就是讲，其实他也要先入这个有机专区。是。就是讲，咱唔是，其实要国内人了解讲，咱唔是讲那讲啥外销啦，农产品外销。其实咱台湾的岛内市场，嘛有需要一挂较重要，就是讲健康无毒这款的农业。对讲，所以当时我迄阵在要成立这个有机专区，其实的心内的动机真简单的，咱台湾县当时是一个大农业县，咱来有迄个责任提供健康无毒的这个产品。你成立这个中央政府该补助无？这个所在其实是因为是，因为迄个时阵是安尼啦，就是讲，迄个时阵多好，马英九多好，就有一挂扩大内需，所以这个部分有一部分，有一部分啦，但是有一部分啦，但是主要是当时台湾馆长家己出钱，占多数。最主要是你做馆长啦，你馆长若无心哦，你去拨一摆药也无起面起来，对吗？我了解。啊，最主要是你做馆长有这个心，有这个理想啦。啊，因为即马现在还讲这个有机的名。我感觉讲哦，吸引少年家，就是讲有真侪遐少年一辈吼，伊感觉讲啊，这农家无啥物前途。但是你若讲，哎，我做有机的，伊有一个趣味，有一个使命感。技术当袂悬，一农民技术较悬，啊，技术较悬，啊，一农民感觉有理想性。哦，讲会当替社会做一挂有益的代志。讲啊，大家食拢有一挂农药残留，啊，你若讲食，互大家无农药残留，啊，大家少年人。不过有做侪农民讲做有机的，拢讲一句笑讲做有机的拢做仙的。哦，迄种鲜的食，哦，做了农民咯，不以为然，讲我迄种鲜的食就对啦，哈，哦，但是有机真贵嘛，哈，时代无啥共啊，即嘛目前有机的市场其实是愈来愈大。啊，讲实在，我拢买有机的吼，啊，咱今仔要请这个，伊才有真有成就的有机的吼，来迄个陈老板啊，哈，泰康这个有机农业专业区哈，啊，我跟着你来介绍啦，哈。这位是陈家庄以往台南县的主地啦，哦，主地，我兼职人在地，兼职人哦，兼职人，你即马是有机专区，比较做上大，做上大，四公斤还是六公斤？六公斤我有三分，哦，而且我有一个限制，一个人吼，拢头是两公顷为原则啊，这偌久啊？我有三分，但只要头从开始我就上早来，啊，这偌久啊？三单，还没三年，啊，一个会赚钱吗？还是一个会了钱？要进一个咧。建筑应该还袂平衡的啦，而且有机的投资吼，都较迄个较久，慢慢啊，吓，也真慢，吓。是啊，你到甲这有甲这有机的推销对中国去，系嘛有，当然嘛，中国啊，日本、美国，我们小额贸易啦，等迄个当然嘛，日本就上我这啊，大量进多咧进步中，进步中，系是。哦，啊你。
你中国迄地是拢你做，是恁儿子在做？诶，拢少年人。少年人做。哦，你用草地在去，你来你家己啊？你中国市场拢你去吗？诶，有去看过。有去看过。你去到对对对。去到昆明。昆明。诶，昆明是你要去遐种，还是要卖去昆明？其实，因拢会希望讲，阮会当去遐种啊，对。啊，买你的产品是基础的，基础，伊要爱你的技术，爱阮爱买爱技术，爱你的资金，对，资金你有欠无？因拢讲因做欠资金的啊。嗯，啊，中国即卖是做好个，哈，啊，拢希望，诶，阮会当去遐投资啦，去遐较大面积的竞争，出几家公司做爱，哦，有些慢慢无加工你有心动无？心动无？咱哦，政治意识，咱真拢卖讲政治意识啦吼。哦，咱个说反正，咱卖讲，咱真无讲政治，咱即卖纯粹讲徛在市场经济安尼。那在你个看法，中国到底有市场无？真正是即个市场，真正即个市场。嘿，啊，因个人工确实真正较俗，伊个成本会比咱较俗。对。而且伊个面积较大片，因为有机其实足惊边啊即个产品个污染嘛。是。也你也是中国大陆，伊个土地遮大片，对，佮较无污染即个问题。较无林田的污染。哦，了解。啊，你去资金去，加你技术去，你会惊技术去学起未？嘛是会惊。会惊。嘿。安尼你两难，你安尼你要安怎做？那你目前你要安怎做？目前就是讲，当然希望，因为阮生产者生产出物件，上主要就是来会当卖出去，有即个收入，对不对？对。啊，阮家爱饲啊，后壁会靠即个员工嘛。对。对，那希望是讲。大陆台湾买物件，我是感觉足欢喜的，因为阮的产品销会出去，而且大陆落的订单拢比一般台湾的加足侪。嘿，哦，所以你即马外销市场、中国市场占足大部分。伊渐渐咧，进步中啦。哦，政治意识无？因为我嘛希望讲，阮的技术会当留伫台湾啦。哦，嘿，会当留一寡即个工。工作的机会留在台湾，是，因为阮的工人嘛，对我足久啦。然后讲，我真正过遐竞争，啊，才工人的情况变。安尼消灭矛盾嘞，你会变作讲，你中国生产的物件，干脆都当遐卖中国倒，会安尼想袂？伊拢是安尼，但你建议啊，安尼个你建议啦，但你建议讲，嘿，你个讲，伊拢来建议讲，你伫遐种，伫遐卖，你个卖卖等下台湾，安尼就会使啊。安尼就会使，嘿。啊，这理论甲听起嘛，感觉真有道理。对，但是但是你若过啊开始生产了，你到尾可能啊，可能即马一个月去一遍，到尾可能一礼拜去一遍，到尾你就常住在那里啊。你就这样啊，吼，啊，变作安尼嘛，啊，你就变作未来中国变作你主体台湾啊，变作你的次要嘛。对对对，会安尼嘛，会变成安尼。啊，甚至他个东西，有当时还佫会回销，回销的嘛。这个问题倒是大，安尼要安怎？安尼要安怎？所以，反正尽量会当的话吼，是拢尽量会不得已啦，尽量拢多只工作，对啊，做初级加工，啊，消费遐贵啊，然后尽量减少。啊，有法度啊！啊，你目前你台湾是上大的难题倒呀，人工贵。人工感觉还好啦，差不多啦，差不多，差不多也袂足贵哦，这基本工资。你那个陈刚拍请，刚出来就拍请。好，那个陈先生哦，你够有这个想法讲？台湾以后呐，包括农业做农的吼，咱我爱当请外籍劳工对吧？有咧建议嘛。有咧建议。其实咱以后台湾的农业问题可能会当解决咯。即人工的部分，伊是真爱台湾的，但是就讲像因农业今嘛不减，农业今嘛需要外劳这种工法咯。社会可能真侪人听袂咧，但实际上哦，这个问题，比如讲，这个趋势啊嘛。伊家的有这个问题，就是欠工嘛。啊，另外就是讲像迄个。伊个南化生技园区，南化生技园区嘛是欠工欠工，欠工足欠的。我问你吼，台湾既然失业率遐悬，是安那？你来你遐做事嘞，足欠的呗？啊，无我来互你请。没啦，其实今日做农工跳木业的吼，一工嘛做一本济啊，一工工出来偌济？今日查某工吼，大约800块。一工有800块，查甫哩1000，平均啦，1000至1200块，他1200块迄个卡刀啦。啊，敢有做得到？哦，做算起来，做完全算对量啦，对量一步摆出就是吼，爱拍日啦。即个少年家吼，无要拍日，拍日就走啊无半下。了解，我即个拍日安尼尔啦，所以今日做拢日本制，拢这。日本制，嘿，即种日所谓日本制，拢在你60、70岁迄个卡刀呀。
是叫七阿三，七十岁左右啊。啊，是安怎叫做日本仔？日本时代，日本时代啦，日本时代迄阵出事的吼，即日本仔啦，日本仔啦，系啦系啊，日本仔讲起来。啊，即个那中国仔吼，拢未开始拍你就对啦，吼。国民党来，即代拢未开始拍你就对啦。我有听我，你甲我搭即个棚架的吼，我咧即个百香果棚来帮伊讲，一工两千块，讲袂当请，我听足伤心的。拍到这俩，一工两千块，无对请，也袂当请，无对请。十五工，诶，技术，我算技术工，主要就是唔拍你，即嘛，即嘛真正无少年龙工去查理工。学习工作吼真安全，对我讲像阮无人流水在跟你做俩。无，所以你讲台湾即款失业率悬，一方面嘛，台湾人家己爱自我检讨啦，台湾人有诶即款做分担啦，啊真分担啦。所以你健康会做啦，所以反正咱讲实咧吼，到尾啊台湾的农业若要永续经营哦，台湾的农业到尾啊无欠我了嘛，未使。像美国的农业足简单嘛，美国的像加州，伊若要墨西哥啊，来哦，我讲一个即嘛，我讲一个即嘛吼，即嘛伊就是有一个叫多元就业嘛，即嘛有人咧笑迄叫做八百壮士啦，就是讲吼，即嘛政府就是为着讲啊，为着要解决失业嘛，啊所以叫一挂人吼政府来请嘛，政府来请这个多元就业方案啊，一工是800块嘛。啊，这800块，然后就切工那个是800壮士，这短期就业方案啦。啊，结果即嘛吼，发生一个问题，就是像咱即嘛吼，农业请无工，请无工吼，像我一挂迄个基层的真侪迄个中小企业啊，请无工。政府这种短期就业方案就排挤掉，就是讲大家拢想讲哇，这样这个帮助这款来做好事就有机会。结果唔知影讲这人吼，伊去做迄个无人管无人留，对，吼。较轻松，是做轻松，哎呀，你800块，啊来那做，规日拢爱做咧，啊个拍热困，啊个拍热，啊所以咧，就是讲现在即个所谓短期就业方案，确实是影响到即卖即个农业劳工吼，啊即个，你像我前去溪头爬山啦，啊政府为着消费讲失业率遐悬吼，啊就用做些800壮士啊，对对，啊一条路啊，短啊一条路啊吼。徛遐过口又徛过来的啦，啊伊徛遐无什么代志咧，啊就像你讲的，啊政府都为着要改迄个数字哦，较好看咧，啊实在是台湾人就这样排挤哦，分担下排啊，这排挤中小企业的生存咧，了解了解，真艰苦咧，诶，伊就买什么，所以你嘛，单只咧短期就业，伊就买做只咧。这陈老板，所以那像你安尼继续那请无工，到尾你的命运，到尾你农业嘛是。那外头去无法度哩吧？你刚刚嘛是要衰中国，你都是安尼嘛？目前有经营危机，我真正无法度安尼。经营危机，哦，了解。尤其这个像我这密集产业也是密集的吼，像我这个在采收期吼，是，就爱欠足侪工的。欠足侪工，嘿嘿，我无对叫。吼，我即马本来是阮本征吼，本来我感觉做成就感的倒来哦。看在我早期20多年，我已经做20几年，有时拢要做22、23年了。了解。但系感觉做成就感咧，大家就拢做爱做工过，无工过人做，拢爱做我工。即嘛唔是一直老弱，一直凋零伊吼，一直少伊。即嘛说，我本征个康路高，即嘛连红绳啊，车连红绳啊，大家知吼，车过来争咧，到我当车，因为我上阵在所起，有几百人诶。我冇对车。嘿，即嘛，目前就是，我车足一争咧，爱去扛啦。但是你要若冇对车讲哦，我很少代表你甲你讲过啦。啊我但是我爱恭喜哦，明年吼。总统大选了，无薪假足侪啦，哈，足侪人准备要走路啊，所以你别烦恼明年哦，啊，刚报警好车啦。啊，即摆你惊看一趟，我走甲无半下咧，即摆你惊拍子，惊看拍子啦，你啊。拍你个鸡毛吧。哈哈哈哈哈。所以因关掉，这讲到一个重点。是啊。所以今仔台湾农业危机是多完成的。多完成，多完成嘛。所以你徛伫顶，拢徛伫。肯定，肯定看不着分家啦。对啊，你嘛足奇怪吼。所以乡亲哦，那苏馆长，我讲啊，那真正就是之前苏馆长这哦，农民会注意第一名啦。就是非常的适合。来，我农民非常嘛，我农民真的非常的期待，期待，足期待的。真正，真正，哦，那即使。哈，那不听个马英九之前哦，马英九啊，你啦，没有农民哦，未甲你做杠交哦，所管掉都不理会啦，已经把足济啦，足济啦，一理会啦，我不分东北啦，我来对做新客啦，无啦，这已经哦，永金，这本来一刀未剪啦，这哦，这真朴实无实的，这样真有。爱心为台湾，你讲伊今日老在老台湾都无法度生存嘛？有当时啊，真正是我懂嘛。做无奈所在，我即马会体会到，为人要出走先吼。我足爱台湾，非常坚持到目前为止，我甚至足少离开台湾的，敢离开一届尔。啊，你嘛，中国拢叫囡仔去嘛吼？
诶，阮小朋友，因为我哦，都有去啦。你去也提心吊胆的啦。诶，嘛是会啦，会啦吼，惊红尾气啊，惊红尾气啦吼，惊红尾气。哦，啊，但是你像金尾老大家就是结构性的问题嘛。政府爱倒下手啊，像这人工，甚至土地嘛作问题，甚至土地这所谓叫像即马，对，这是所谓叫知影，就是迄阵啊，因为。公家机构从馆长来出面甲大堂做吼，结果就阮也顺利甲大堂做吼，哦，都开开代志足济。这地是大堂的吗？这大堂的地。啊，大堂的地你讲荒芜偌济？足济，确实不错。对不对？无有效利用，包括迄个大堂地啦，足济咧国防用地吼，啊，甚至包括这个。迄个河川地吼，河川地足济当使用，只咧放了发杂草，安尼甘愿发杂草安尼，啊，就是无完整人种西。啊，这是什么奇怪心理？之前过早第一有一条迄个高建州条款地，啊，较真拢无检讨。这个就是讲哦，河川地吼，河川地即嘛是有者说对高建州。高建州条款。啊，这高建州的这个规定。比较啊，但是实际上迄个影响敢会遐大吼？这检讨，大滴检讨。伊即嘛规矩吼，从过早时代无，拢去矮化，拢吃人管足低。你那个，你政府机关个办理啊，覆盖十七万，拢叫要到迄个桥啊顶啊。阮有咧管理的时，哦，足通畅个，足还可以当生存。啊，迄个地吼，较俗，无咩炒作啦。你自己拥有嘛，靠，因为你自己拥有，唔是用租，你若我要经营，最好人要甲你退啊，你足麻烦的啊。你像高平溪上游河川地种作者做啊红嘛，是不是啊咧？啊，遐做啊嘛拢河川地。哎，大家拢有问题啊！对啊，伊若要召集来处理，真正害咧。了解，这是啊。啊，为啦吼，为主管较好是，对，这国家就有爱帮咧。为，吼，迄个，这个主管吼，伊就要甲你处理啥，你也做麻烦咧。啊，所以，迄个但是你即马看讲起啊两块啦，啊，为冤家讲有五十块啦，这种政治问题嘛。哎，恁农民哦，平常时要啷要插人哦？那到选举台啦，三坐排队来关心你哦。啊，选了啊，恁农民咱像搁袂记得啦啊，咁是安尼。啊，这产销的问题吼，迟早要解决啦。啊，其实到尾啊，一定爱，还是想出一项初级加工机，大量处理掉。初级加工，一定爱做出一家工，别无他途。日本的企业嘛是加工的，一定爱加工，那无真正无别的方法，一定爱初级加工。美国的并无，最少要初级加工，两个高级只拢会使，最少要初级，一定爱做一挂迄个初级加工品啊，当我当消化剂啊，因为。新鲜的吼，你上个月他一个月嘛，两个月，你加加会当卖十二个月啊。我请问，那开放外头来，你有法度甲金甲产出往上提高吗？咱讲实在话，会啦，有法度嘛，我嘛是慢慢的啦。这有，但尤其阮这是有机农业啦，唔比像一般吼惯性的，伊一盖种个足大片的。有机农业要认证，要慢慢来的。外头来，我都种植无。伊来咧加拢会啦，加我多嘛吼，来加伊啦，骨力嘛吼，骨力。我咧伊本身个较骨力嘛，较骨力。其实因哩祖国拢是有咧做事，做事啦，拢做事啦。所以即卖少年家啊来做，伊不过无即个做事，即个无做过事，所以伊真正要来学嘛。但是我请教你几个囡啊？我三个，三个嘛吼。啊，所以台湾人，咱有一个思考吼，那开放外头来种植，台湾人未失业无？你像恁儿子吼。就变作工头大嘛，好对不对？没啦，没。哦，变作工头嘛，吼，你就本身你唔免远探囡仔嘛。啊，比如讲你管理三十个、四十个外劳嘛，对不对？吼，咱台湾人就提升变作管理阶层嘛，初当的工会和外劳去做嘛，吼，是不是安尼？不过因是拍日的工会啦，拍日的工会啦。啊，是你即马做好加工的时，咱台湾人会当落去做。了解。可能知道就业的机会，甚至应该能增加袂较少啦。好，啊，你最后一句话，我请教你，这较敏感嘛，吼。台湾的农业若无中国饲料，会歪的。可以讲，你来讲，敢讲话啊？咱真客观，甲政治无关的。台湾农业本地以前就无靠中国饲料啊。了解。只是讲爱政府，我感觉是政府爱鼓励台湾人来鼓励来食咱台湾农业所生产出来物件。你要去推广，因为尽量食家己的，你卖去。都准备去进口，虽然讲进口有可能真正较俗，但是我相信以台湾本身种出来的水果，还是各种的作物，应该是拢以台湾种出来是上好的。你认为台湾的农作物，敢若卖台湾人的消费市场，都我都是台湾的诶，称是台湾的农业嘛？以前台湾农业就是拢安尼，可以当外销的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你若讲你土地有好好当利用，咱可以当够有余力通外销的，免阁靠进口了。了解哈，啊，说完这里，甲乡亲，各讲一句话吧。是是是，啊，加油，麦。
啊，真感谢啦吼！其实这个感谢这个汉族电视台咱本罗乡吼，来今天来到这个泰康有机专区啦吼。啊，其实台湾的农业吼，啊，我是认为比高科技较有机会啦。哦，你看，我一直认为讲台湾的农业比高科技较稳定基础。是啊，政府对农业的这个态度对讲，咱看遐人济休耕的农地伫遐咧拍，是哦，这实在是真可怜啦。了解，这休耕的地底下呢，伊爱去用转草药啊，爱去转草药啊，搁污染一盖，是吼。啊，这地无法度用来做生产，无法度用来做有机的农业，是吼、哦。这些是台湾人爱家己真大检讨，因为政府也真大检讨啦吼。你放伫遐了旁啊，无法度生产，啊，都爱去用农药来去甲污染一盖，哦，这些是罪恶嘛，真大。是土地的合理利用，是安尼吼。所以我是咪讲，爱台湾农业是需要做一个真大的改革。尤其现在平均年到70岁，是70岁的这农民了，这是我当永续的了解。所以台湾的农业要永续，一定要结构调整，或者少年啊，就这个咱这个帅哥吼，回来做农业，安尼台湾的农业就有希望。好，所以这个全国乡亲哦，本来今仔日亲自来到这个台南柳营吼，啊，这过去苏焕智馆长哦，伊就说，诶，一个理想甲务实。好，造成一个足大规模诶，泰康诶有机诶专业区啦吼。啊，本来我刚才有一个感慨吼，台湾诶农业今仔日之所以无法无解了对啦，其实背后拢是政治，农业甲政治加加做一伙，台湾诶农业无救。乡亲哦，其实台湾诶农业前途，我讲是10分诶光明咧。我甲讲几者咧，我最近中国朋友来，搭抓来，拢甲本来讨米。啊，我想啊，恁中国的米不是足济呢？讲中国的米不能吃啊，太污染，什么都污染了、啊。总之，这句话就是商机啦。好、哦，所以台湾，你也看台湾的米呢，咱来让俄人日本，日本人的河川，吼、哦，保留啊足清气，无污染，种出来米，日本的米有够贵呢。你想中国？中国人伊经济发达，但是伊环境付出足惨痛的代价。到尾13亿人口，伊要吃啥？好野人一日就好啦，5000万就好啦。伊要吃无毒的物件，干那台湾人你就饱死啊啦！吼、哦、啊，所以这结构性的问题，咱汉吉亚台所做的这关于有政治性的物件，无请名嘴也口水战。本来落实来到基层，就是要点出咱台湾正港基层的声音，和咱全台湾人民，咱理性，像咱苏焕智馆长讲的讲。咱是理性要来解决台湾未来问题，卖拢以政党男女后壁复杂的政治的心格来看台湾，那安尼咱台湾无救吼。哎呀，感谢全国乡亲。